噔噔噔噔噔噔，红色高跟鞋，让爱的伸手的红色高跟鞋。不求荡气回肠，只求爱一场。爱到最后受了伤，哭得好绝望。爱这首歌叫《爱的供养》。你该怎么去形容你最贴切？但帐篷们又很难收拾。帐篷这么我们来吧，我到时候跟麦麦一起去收拾一下帐篷，这样会给大家腾出更好的地方。一个，对对，这是我们的麦克风，麦克风，对这儿讲话，这儿讲话。是谁抢走了我的麦克风？没关系，我还有我的喉咙。耶耶。